观看机器人跳舞和机器人比拼知识储备。研学现场，同学们过足了机器人瘾。本次研学采用参观授课加互动展演加动手实操加竞技比拼的模式，层层递进，打造沉浸式科创课堂，让同学们走出教室，近距离接触本土自研智能装备，在沉浸式体验中探索人工智能的奥秘。能近距离看到机器人跳舞对话，还能亲手操控机器狗闯关，特别震撼。原来人工智能不是虚拟概念，实实在在就在我们眼前。我们不照本宣科讲公式理论，全程以实验设备为载体，比如服务机器人、巡检机器狗，贴近孩子的日常，再搭配双向问答互动，由浅入深啦，孩子听得懂记得住。实操竞技是本次研学活动的核心亮点。在数据采集体验区，青少年上手操作专业设备，完整体验环境与设备数据采集、传输、应用全流程。在机器狗越障竞赛中，大家还分组操控4足机器狗，依次完成爬坡、避障、赛道穿越等多项挑战。省内呢一直缺少专业具身智能科普场所，学生呢大多只能从课本接触 AI， 难以实地动手体验。我们依托自研的机器人软件平台与工程师教学团队，打造标准化的研学基地，开设趣味实操科普课程，既让人工智能走出课本，又推进产教融合，培育本土科创后备力量。中国城市报道记者福州报道。